分钟学会分解和弦。弹奏分解和弦的时候，一定要切记不要僵硬的去张开手指去够这些音，会比较难弹。由于我们音与音之间跨度较大，如果你是僵硬的去张开这个手指去够这些音的话，那么一是容易刮音，二是导致自己非常的僵硬。两步建议大家可以结合进行练习。第一步呢，就是我们的手腕可以根据音型灵活的进行带动，尤其对于音与音之间距离比较大的一个情况下，更要结合我们的手腕，可以使这种音型弹得更加的流畅自如。所以说，当我们弹哆咪嗦哆的时候，手腕是可以稍稍的像画一个微笑的笑脸一样灵活的带动。这样灵活的带动，像画一个微笑的笑脸一样，不是为了做动作而做动作，只是在我们适当的音型里面结合手腕的调整，可以使这种音型弹奏的更加的自如。那么第二件事情就是我们的掌关节同样也需要灵活主动，如果掌关节不主动的话，会出现这种像抹布一样拖在键盘上，声音是不容易弹好的。自如的手腕以及积极主动的掌关节相结合。快一点，你学会了吗？